继上次我们讨论跨性别影片，许多网友还是产生许多疑问。那今天我们特地邀请我们的网友小三到现场跟我们分享，为我们解答。更特别的是，他不止跨性别，他是男跨女，又爱上 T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三，我是跨性别者，然后我从云林斗六上来。究竟什么是跨性别？跨性别就是你生下来的身体性别跟你对自己的认定是不一样的。像我是身体是男生，但我认为我自己是女生，算是一个灵魂装作身体的概念。那你从什么时候觉得自己是跨性别？大约是在我24岁的时候，就有一天突然觉得，为什么我的灵魂跟身体是不一样的？但当时也不会特别去讨厌自己男生的身体，只是我觉得当女生更让我觉得舒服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你在24岁以前，你是异性恋，是异性恋，是一个比如说男生，然后还没有发现自己喜欢的是自己喜欢自己的性向这样子的性向。那个时候是觉得怎么自己对男生跟女生都会有感觉，但是所以你该不会一开始认为说，不会吧，我是 gay 哦，还是我是双性恋？会不会就是原来我是曾经有过这么一个算是比较迷惘的时期？到了刚刚讲了24岁的时候，才比较确定自己是双性恋，就是男生女生都是 OK 的。他的那个旅程很特别，因为他原本是觉得说自己是异性恋，再来发现自己是男同志，再来发现自己原来是双性恋，最后觉得自己比较喜欢女生的样子，所以他现在是跨性别，可是他爱上的是 T， 所以他总共经过4个阶段。小善，你有恋爱过吗？其实我现在也还没有任何恋爱的经验。你有交过男朋友吗？没有。那你有交过女朋友吗？也算没有。那你怎么会觉得自己是个异性恋，然后又变成双性恋，然后后来又变成一个同性恋呢？这算是一个自我追寻的过程，我有一步一步的去这测试。你是因为经过测试来确定自己目前的现象这样子？那我现在很好奇啊，就是你是跨性别者，那你是属于身体跨性别还是心理跨性别？目前还是心理的跨性别，因为我还没有做生理的变性手术，现在还处于纯情的阶段，然后等费用 OK 的话，我就会去泰国做变性手术。那你会因为自己是跨性别者，所以在生活上会受到一些打压或是霸凌吗？或是工作上面会特别的不顺遂？这方面倒是还好，因为我周围的同事还算是蛮友善的。他们是怎么认定你的性取向的？一般来说，跨性别就是更少人触及的领域，对，所以大家会更加不了解。他们是一开始就直接问我说，你到底是男生还是女生？那我就跟他们说，我是跨性别。那你出柜了吗？还没有跟家里面出柜，不过几个比较要好的朋友他们都知道，所以大家的反应都是可以接受，然后也去了解你。就是不会排斥。因为我们一开始都说小三有个最特别的地方，是因为他爱上了 T。没错，在我们印象中，跨性别由男性跨到女性，应该是爱上的是男性，可是他反而爱上的是 T。对啊，这就是让我非常纳闷的地方。直接帮我们解惑一下这一块好不好？当时是那位 T 他刚好是处于跟上一任分的，就是一个伤痛期吧，然后他就会跟我倾诉很多的事情，还有说这些事情他都没有跟其他人讲过，只有跟我讲过，我就会有一种我被这个人信任的感觉。再加上因为他那个时候过得蛮邋遢的，所以我就一步一步照顾他的生活，进而发现你喜欢上他。对，有一天发现我喜欢上你。那你有跟他说吗？对，你有告白吗？对，我有用比较侧面的方式去暗示他说我喜欢他这件事。对，就是暗示他啊，可是他也没有表现出拒绝。他没有。所以你们他的回复是什么？也没有哎，只是说我会对他做一些肢体上碰触，可是他都不会拒绝。像他有时候看电视的时候，他就是躺着看电视，然后我就会躺在他的肚子上面这样，这样很亲密哎。对啊，然后因为我看他都没有拒绝的反应，所以我想说，难道说他也对我有感觉吗？结果最后呢？最后他因为工作的关系，然后他后来回到北部。有一次我打电话给他，然后他才跟我说我对你没有感觉，我们就只能当朋友。这样子过程是多久？他8月大概5、6号左右回去，然后我7、8号打电话给他的时候，他就这样跟我讲。
那个时候其实也很难揣测他到底实际上是想什么，是他不喜欢破坏友谊，或者是远距离他不能接受，还是他有其他的什么考量，还是干嘛？对啊，因为如果说时间是长的话，那还不好说。可是那么短的，才几天的时间的差别。对啊，于是你的这段恋爱就告白了，也不算恋爱，就是单恋就告白吗？有啊，那段时间就是什么人都不想见，连朋友都不想见。就是埋首于工作里面。那觉得在你有喜欢过学妹，再就是男生，再就是 T， 你觉得你分别喜欢他们的感觉，你自己的感受是什么？还是你觉得爱就是无分性别，你就是看感觉，你喜欢他了你就喜欢他。对，主要就是感觉。应该是这样吧。嗯、后来我自我探索过之后得出的答案是这样，主要是感觉对了就不管他的性别。可是呢，因为小三有一个部分呢是挺特别的、嗯，小三是心理女，生理也是女，她想当女生，可是她比较喜欢女生，意思就是她想当 P 呀、啊，她想当女同志吧，应该是这样子说吧。所以就是其实你后来摸索到后期，发现你最喜欢的是帅气的女生，这是最吸引你的。嗯，比较 man 的女生。大家会不会不知道他是男生吗？他本身是一个男生，但是呢，他很想当女生，所以他现在是跨性别。大部分我们认知的跨性别的人，或者是认知的男同志，他们都是因为性取向是女生，但是他们喜欢的是男生。可是因为你比较特别一点的是，你谁不喜欢你偏偏就喜欢 T。而且我刚才问过，那如果说是女生呢？他说他觉得还好，他就是喜欢 T 的形象。然后我就问他说，那你喜欢 T 那就很正常嘛，因为你喜欢的是男的，所以你会喜欢 T。 他就说不是，所以表示你也是可以会接受男生啊， maybe, 对不对？有一天 maybe 有一天，他居然回我们 maybe 有一天。好，最后小三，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要跟网友再分享一下？对，分享的，或者是你有什么疑惑？我想问大家， T 会喜欢上跨女吗？哦，这个问题，因为之前我被那个 T 拒绝的理由就是他跟我说，即使我以后动完手术了，他还是把我当成男生，除非我跟他的相遇是在我动完手术之后才有那么一点可能。对，所以这个其实后来造成我心里面有个阴影在。对，没关系，我们请我们的众多网友来帮小三回复这个问题吧。大家有没有更加清楚关于跨性别的议题呢？对啊，如果你们有任何对于跨性别到底是什么，或者是变性到底它的区别是什么的，你们也可以欢迎留言，然后来去询问。小三也是我们的网友，所以他会时常出入在留言里面。那如果你们有问题的话，小三可以回答他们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刚刚谢谢小三，要记得回复刚刚小三问的那个问题，在下面留言。记得订阅我们 Ben and Dry。对，没错。可以，你的最爱。好啦，今天就这样子了，拜拜。他是男生哦，有没有人不知道的？还会以为他是女生？如果误会了，请回溯到以前去。对。